好，今天是整个大风就是飓风警报的时候，但是有一块风水宝地叫高桂林又高又贵，都是树林今天我们帮我们的邻居解决身后2棵大树这棵呢严重倾斜，所以要把它砍掉。第2棵呢树冠过大，影响屋顶所以今天就是2件事情。话不多说 ，Action！这个树枝要把那个稍微拉一拉往那边好，要往老李这个方向。好。把绳子捋顺了，不着急。拿个红带子的绳多好，我操！等红灯我再切。稍微大一下